没错，有一种方法，有些专家说它可能可以很明显改善那个高血压，这个是现在超常见的问题，甚至可能让你的脑袋更清楚，还可能影响到像是忧郁焦虑这种情绪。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厉害？今天我们就要来好好聊聊这个听起来很久远，但又一直很有话题性的东西，就是断食。我们今天的任务就是根据一份专家的访谈资料，一起来好好的拆解一下断食这件事。不是要叫你跟着做，而是要帮你弄清楚这里面的知识点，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有没有根据，那风险又在哪？没错，我们今天讨论的基础主要是从一位Dr. Alan Goldhammer 来的，他有40年的临床经验，专门研究一种很特定的断食方式，就是要在医疗人员看着的情况下进行纯水断食。所以我们今天讲的不是网络上那些随便看看的说法，是基于很长时间的观察跟研究的东西。好，那接下来我们会一起来看看断食到底怎么改变我们身体，有哪些听起来很神奇的好处，但有哪些地方要特别小心，各种不同的断食差在哪，还有就是如果你听了觉得有点好奇，该怎么安全理性的去看待它。准备好了吗？我们这趟知识探索要开始喽。说到断食现在资讯真的很多元好像有很多种不同的做法，比方说大家很常听到的那个间歇性断食嘛，还有听说过只喝果汁的断食，当然还有您刚刚提到的纯水断食。到底专家研究的可能效果最明显，但那个风险也要特别注意的是哪一种专家研究的核心是叫做治疗性断食，英文是 therapeutic fasting， 特别是里面的纯水断食 water fasting。这个定义非常严格就是要在完全休息的状态下，除了纯水之外，其他所有的食物、饮料、补充品，甚至大部分药物都要停掉。您特别讲到完全休息这跟我平常想的断食好像不太一样很多人可能会觉得断食的时候还是可以正常上班运动什么的，为什么休息这么重要？这个是一个很关键的差别。专家发现如果在断食的时候你的活动量太大，身体为了要拿到多的能量，可能会启动一个我们不太想要的机制，就是去分解我们很宝贵的肌肉组织来制造葡萄糖。这个过程叫做糖质新生。但是做治疗性断食主要的目的之一，通常是希望烧掉多余的脂肪，特别是肚子里面的内脏脂肪，而不是消耗肌肉。所以完全休息是为了尽量让身体去烧脂肪，同时最大程度的把肌肉留下来。原来是这样，要让身体专心烧脂肪就对了。那这样听起来，我们比较常听到的那几种方法，跟这种很严格的纯水断食本质上很不一样咯。可以帮我们分清楚一点吗？对，差很多。我们可以简单分一下。第一个，纯水断食 water fasting 就是我们专家研究的重点，定义就是只喝水，因为完全不吃东西嘛，时间可能从5天到好几个礼拜都有，所以这个非常重要，一定要在有经验的医疗机构监督下做。这个算是一种医疗等级的介入方法。第二个，间歇性断食，时间限制进食 intermittent fasting time restricted feeding， 这个比较像是一种饮食的模式，或是说时间管理工具啦。比方说现在很流行的16-8，就是一天吃饭的时间压缩在8小时内，其他16小时不吃有热量的东西。专家自己也是长期做一种比较温和的，睡前3到4小时不吃，这样自然就有差不多12小时没吃东西。这种方法主要的好处可能是帮大家减少那种不是真的饿，只是因为无聊、压力大或是习惯了就吃的状况。第三种，果汁断食 juice fasting， 专家觉得这个其实并不是断食，因为你还是在喝进很多糖分跟热量，只是来源是果汁。它比较像是一种纤维很少、糖分很高的流质饮食。也许啦，对某些人
可以当做戒掉那种加工食品的短期的过渡方法，可是它造成的身体反应跟纯水断食是完全不一样的。了解了，所以纯水断食是核心，但也是最需要小心看的。那接下来，我想很多人最好奇的就是，当一个人真的开始只喝水不吃东西之后，身体里面到底会发生什么？很戏剧性的转变啊，好像启动了某种生存模式。确实是个很大的转变，身体会启动一连串的机制来适应、来维持运作，特别是要供应能量给我们那个最耗电的大脑。一开始大概断食后的24到48小时内，身体会先把存在肌肉跟肝脏里的肝糖用完。肝糖，就是我们身体存葡萄糖的形式，像是那个随时可以拿来用的能量库存。等到肝糖差不多用光了，身体就会切换到备用的能源系统，就会进入所谓的酮盛状态 ketosis。这时候身体就不再主要靠葡萄糖了，而是开始大量分解脂肪，产生一种叫做酮体 ketones 的小分子来当燃料。其中最主要的一种酮体叫做贝塔羟基丁酸。这里有个很有趣的地方是，我们那个非常依赖葡萄糖的大脑，它也会很厉害的适应，开始用酮体当主要的能量来源。酮体甚至能提供比葡萄糖更稳定、更持久的能量哦。专家甚至开玩笑说，如果人类没有这套备用系统啊，可能在演化的过程中，早就因为短暂没东西吃就被淘汰了。这么说起来，有些人觉得断食的时候反而思路更清楚，精神更好，会不会就是因为大脑从原本靠那个像坐云霄飞车一样忽高忽低的血糖，转变成用更稳定、更有效率的酮体当燃料啊？你这个连结很精准哦。稳定的酮体供应确实能避免血糖剧烈波动对思考能力的干扰，而且机制可能还更深一层。有研究发现血液里面酮体，特别是那个贝塔羟基丁酸的浓度变高的时候，好像会刺激大脑产生更多一种叫做 BDNF 的蛋白质。BDNF 那是啥？听起来好像很厉害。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大脑的肥料啦。BDNF 对神经细胞的生长、存活还有连结都很重要，也被认为可以保护大脑，抵抗氧化压力跟损伤。这对于预防像是阿兹海默症这类的神经退化疾病可能有很重要的作用。有趣的是运动也能很有效地提升 BDNF。事实上，断食和运动在改善代谢健康这方面有很多相似的地方，它们可能都是透过帮助身体清除掉吃太多的后果，比方说减少危险的内脏脂肪、降低慢性发炎，来达到好处。除了能量转换跟对大脑的影响，断食还会启动另一个非常关键的细胞层级的机制，叫做自噬作用 autophagy。 自噬听起来好像自己吃自己，有点可怕差不多是这个意思啦，但听起来可怕，实际上却是细胞的内建的资源回收跟清理系统。在断食这种能量比较不够的状态下，细胞会更积极的去分解清掉那些老的、坏掉的、功能不正常的蛋白质跟胞器，甚至是一些可能变坏的细胞。这些被分解的东西，一部分会被回收再利用，维持细胞健康。动物研究确实有显示，周期性的断食或是限制热量，能明显延长实验动物的寿命。不过，专家也提出一个蛮值得思考的观点，搞不好不是断食本身延长了寿命，而是我们现在这个社会普遍存在的吃太多的状态，缩短了我们原本该有的健康寿命。还有一个这几年很红的面向，是断食对我们肠道菌群的影响。我们的肠子里住了超级多微生物嘛，它们的平衡对健康超重要的。断食的时候，因为没东西吃，肠子里的微生物总量会掉很多，好菌坏菌都会变少。但真正的关键是发生在断食结束之后的重新喂食阶段。重新喂食阶段，这有什么特别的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机会哦。
如果在重新喂食的时候，非常有策略，一步一步的导入健康的、纤维多的全食物，主要就是植物性的食物啦，就有可能重新塑造一个更健康、更多样化的肠道菌群生态。这也许可以解释为什么有些研究跟临床观察发现，断食对于改善某些发炎性的肠道疾病，像是溃疡性结肠炎、克隆氏症可能有帮助。甚至可能间接影响情绪哦，因为我们身体里面大概90%以上的血清素跟多巴胺，就是跟情绪很有关系的神经传导物质，是在肠道合成的。肠道菌的状态会影响它们的产生。像是有篇2024年的研究就提到，经过7天的水断食之后，受试者体内一种跟某些疾病有关的坏菌缩杆菌数量大幅减少了超过80%。哇！听您这样一连串解释下来，感觉断食好像启动了身体一个非常深层的重开机程序，从能源系统的切换、大脑功能的优化、细胞层级的大扫除，甚至连肠道里面的那个微生态都有机会重新调整。蛮酷的耶！了解了这些可能的生理机制之后，大家最关心的问题可能就是，所以这种纯水断食具体能带来哪些实际的好处啊？真的像有些说法那么神吗？根据专家的长期临床观察，还有一些已经发表的研究来看哦，在医疗监督下的纯水断食，对于特定的健康问题，确实观察到一些蛮明显的改善。第一个是高血压，这是专家经验里面效果最一致、最明显的领域之一哦。他甚至形容这是最有效的非药物降血压方法。比如有个研究是针对174个高血压病人，断食结束之后，几乎所有的人都能在不用药的情况下把血压降到正常范围。另外一个跟很有名的梅药诊所合作的小研究，也看到类似的高成功率。第二个是内脏脂肪减少，这点非常值得注意。断食好像特别会清那个堆在肚子里面内脏旁边的脂肪，也就是内脏脂肪。这种脂肪不像皮下脂肪那么乖，它很活跃，会分泌一些让你发炎的东西，是心血管疾病、第2型糖尿病，甚至某些癌症的重要风险因子。现在很多人问题的根源，可能就是长期吃太多盐、油、糖，专家把它叫做 SOS（Salt, Oil, Sugar）。这些高度加工的成分很容易让人不知不觉吃过量，然后就堆积内脏脂肪。那断食对内脏脂肪的效果到底有多好啊？有一项研究用很准确的 DEXA 身体组成扫描去看，发现经过平均大概2个礼拜的水断食，这些参与者体重平均降了10%，总脂肪量少了20%，但是内脏脂肪减少的幅度竟然高达40%。哇，40%差这么多！就追踪发现，即使回到正常健康的饮食之后，内脏脂肪还是会持续下降一段时间。如果我们从更大的角度来看这件事，这代表断食可能启动了一种更深层的代谢调整。第3个是胰岛素阻抗改善，断食能很明显的降低胰岛素阻抗，这个是很多代谢疾病，特别是第2型糖尿病的核心问题，而很多药物在这方面的效果，比较有限。第4个是认知功能提升。就像我们前面提到的，稳定的酮体能量供应，还有 BDNF 的提升，可能带来更清楚的思考跟专注力。第5个是自体免疫疾病，理论上啦，透过改善肠道屏障功能，减少肠漏，可能可以减少外来的东西或是没消化完的食物分子跑到血液里，进而减轻免疫系统的过度反应。这也许对类风湿关节炎某些肠道发炎这些自体免疫问题有潜在的好处，但这方面老实说，还需要更多更严谨的研究来证实。第6个是癌症辅助角色。专家提到一些淋巴瘤的案例报告，显示在某些情况下，断食配合后续严格的饮食跟生活方式改变，可能对疾病的控制有帮助。
但必须强调哦，这绝对不是说断食可以治愈癌症，它比较像是一种可能的辅助管理方法，而且一定要在肿瘤专科医师的指导下评估，长期的生活方式改变还是根本。听起来潜在的好处范围很广，从心血管、代谢到大脑、免疫，甚至特定的癌症案例啊。不过您刚提到高血压那个例子，几乎100%成功，这听起来实在是，太惊人了。但这些研究的对象是谁啊？他们断食完都错了什么？这种效果能维持多久？有没有人是失败的？这是很好的问题，确实需要看清楚一点。这些研究的参与者通常是自愿去特聘的健康中心，动机比较强的人。断食期间，他们是在完全休息跟医疗监控下的。最关键的是，断食之后，他们被教导也被要求要采行非常严格的以全食物蔬食为主、极低 SOS 盐、油、糖的饮食。所以说，断食比较像是一个很强力的启动器，让身体有机会恢复对正常血压的调节能力。但是要维持这个成果，后续彻底改变饮食跟生活习惯是绝对必要的。如果断食完又回到以前不健康的吃法，血压很可能又会跑回去。所以不能单纯说是断食的功劳，是断食 plus 长期健康生活的结合。至于失败案例，如果指的是断食本身没办法完成或出现并发症，在有经验的机构监控下相对比较少见。但如果是指断食后没办法维持健康生活，导致复发，那肯定也是有的。了解，所以断食像是一个重开机按钮，但之后的那个系统维护才是长久之计。不过老实说了，连续好几天甚至几个礼拜只喝水，光想就觉得非常挑战，甚至有点可怕。这样做真的安全吗？哪些人不适合啊？如果有人听了觉得跃跃欲试，有哪些绝对要注意的红线？这个担心非常合理，安全绝对是第一考量。关于长时间，比方说5天到40天的纯水断食，专家强调了几个绝对不能妥协的原则。第一，医疗监督是铁律，这个绝对不是可以自己在家看着网络教学就乱试的事情，一定要在有处理断食经验的专业医疗机构进行，比方说专家自己的健康中心。过程中需要每天监测生命迹象、体重、尿液跟血液的各种指标，像是电解质、肾功能、肝功能等等，才能及时发现跟处理任何不对劲。第二，休息是必要条件。就像前面解释的，治疗性的水断食不是在搞休息，是要让身体能集中资源去修复，所以期间需要大量的休息，避免做那些会消耗能量的活动。第三，极度谨慎的重新喂食 refeeding， 这可能是整个过程里面最危险的一个环节。断食结束后，消化系统非常脆弱，恢复饮食必须非常慢，一步一步来。通常建议恢复期至少要断食天数的一半，要从非常稀释的蔬果汁或蔬菜汤开始，量很少，分多次吃，再慢慢换到水果泥、蒸得很软的蔬菜，最后才慢慢加一点点全谷类跟豆类。如果恢复吃东西太快，分量太多，或是吃了不对的食物，特别是高盐、高糖、高油或很难消化的，就可能引发很严重的再喂食症候群。在喂食症候群那是什么？听起来好像很严重非常严重，这是因为长时间断食之后，身体里面的电解质像是 phos、钾、镁跟体液平衡会改变，突然大量吃东西会让血糖快速升高，胰岛素分泌，促使细胞快速吸收这些电解质，造成血液里的电解质浓度急速下降，同时可能让身体里的水分滞留，对心脏、肺脏跟神经系统造成很大的负担。严重的时候可能导致心律不整、呼吸衰竭，甚至死亡。这就是为什么重新喂食阶段一定要在专业指导下非常小心。第四，个体化评估，不是所有人都适合做长时间水断食。比方说有第一型糖尿病、肾功能很差、肝硬化，
某些特定的遗传代谢疾病、有厌食症病史，或是正在吃某些特定药物，像利尿剂、抗凝血剂等等的人，可能就不适合，或是需要更严密的监控，一定要由专业医师做全面评估。第五，常见风险监测，就算在监督下，也可能出现一些状况需要处理。最常见的是姿势性低血压、站起来容易头晕、脱水的细项、电解质轻微波动、恶心、头痛等等，这些都需要密切监测跟适当处理。听起来长时间的纯水断食真的比较像是一种医疗程序耶，而不是可以随便试的养生法。那对于我们这些大致上健康，但可能想借由断食来稍微调整一下身体状态的一般听众，专家有没有比较温和可以在家做的建议啊？同时，即使在医疗监督下，听起来还是有风险存在。问得很好，专家确实有给一般健康民众的建议，是相对温和而且风险比较低的做法。一个是养成每天维持大概12小时的夜间断食习惯，比方说晚餐早点吃，到隔天早餐之间自然空腹12小时，这有助于让消化系统休息，也可能减少晚上乱吃零食的机会。第二个是，对于健康状况不错的人，或许可以考虑每年进行一次，大概5到7天，以蔬果汁或很清淡的蔬食为主的模拟断食，或是极低热量饮食，当做身体的年度保养或重新校准。这些方法的风险远远低于长时间纯水断食。至于医疗监督下的风险，是的，就算有专业监控，每个人的反应还是不一样，还是可能出现需要医疗介入处理的状况。但专业团队的存在，就是为了能及时发现跟处理这些风险，把危害降到最低。这跟自己在家乱试的风险是完全不同等级的。明白了，区分不同的断食方式跟风险等级真的非常重要。我们谈了很多身体层面的巨大变化，还有安全上的严格要求。但我想，经历这样一个过程，对人的心理状态跟饮食习惯，肯定也会带来不小的冲击吧。例如，听说断食之后，连那个味觉都可能改变，真的假的？确实是这样，心理跟行为层面的转变是断食经验里面另一个非常深刻而且很重要的部分。第一个就是你说的味觉神经重新适应 Taste neural adaptation。这是一个非常普遍而且很有趣的现象。断食一段时间之后，味蕾会变得异常敏感，原本可能觉得没什么味道的天然食物，像是简单烫个青菜、原味的水果，会突然感觉非常鲜甜，很好吃。相反地，对于以前可能很爱吃的那种高盐、高油、高糖 SOS 的加工食品，反而会觉得味道太重、太刺激、不舒服，那个渴望度会自然下降。这无疑让断食后要换成更健康的饮食模式变得容易很多，因为健康的食物变得更好吃了嘛。第二点是克服对饥饿的恐惧，强化掌控感。现代社会食物太容易拿到了，很多人对饿肚子有种不太理性的恐惧。经历过一段时间的断食之后，你会亲身体验到身体其实有很强的应对能力，并不像想象中那么脆弱。那种好像少吃一餐天就要塌下来的焦虑感会减轻。同时，能够完成这样一个有挑战性的过程，本身就是对意志力、自律能力的一次证明，会提升对自己能力的信心。第三点，挑战习得性无助。这点特别对那些长期被慢性病困扰的人来说意义很重要。当他们亲身经历原本被告知可能要吃一辈子的药，很难根治的状况，像是高血压或第2型糖尿病，竟然可以透过断食加上后续的生活方式改变，而得到很明显的改善，甚至可能减少用药的时候，会打破那种我对自己的健康没办法了的负面心态，重新拿回对身体跟健康的掌控感。第四点，平衡自律神经。断食期间的深度休息，还有身体从应对外面压力转换到内部修复的状态，
被认为是调整自律神经平衡的有效方式，有助于从长期偏向交感神经兴奋，就是战或逃反应的紧张状态，切换到副交感神经主导、休息与消化的放松修复模式。这部分真的很有启发耶。所以断食的影响远不止于生理层面的排毒、减重或指标改善，它更像是一次身心灵的深度清理跟重新设定。不只清扫了身体累积的负担，也可能清除了我们对食物的不良依赖、对饥饿的过度恐惧，甚至面对健康挑战时的那种无力感。那么，这一切对我们来说，到底意味着什么呢？好了，今天我们一起深入探讨了断食，特别是医疗级监督下的纯水断食。我们了解到，它远远不只是单纯的减重方法，而可能是一个深刻触及能量代谢、大脑功能、细胞修复、肠道群，甚至可能影响慢性病进程跟心理状态的一个生理重置过程。但同时，我们也必须反复强调这里面的关键警示：长时间的纯水断食是一种高风险的医疗介入，绝对需要在经验丰富的专业机构监督下进行。断食之后的重新喂食阶段更是攸关性命，需要极度的谨慎跟耐心。而不管断食带来多么明显的短期效果，能不能长期维持，最终还是取决于你之后能不能建立并维持真正健康的饮食习惯，尤其是远离过量的盐、油、糖 SOS 的陷阱，并配合规律运动、压力管理、充足睡眠等等全面的生活方式改变。最后，我想留给你个问题，或者说一个值得思考的方向。在我们这个充斥着过度加工食品、生活压力超大、很容易让人们饮食失衡、健康亮红灯的现代社会里，像断食这样，看似极端的古老方法，或许并非不合时宜的过时产物，反而可能隐藏着一种帮助我们失衡的身体找回内在平衡、进行必要的系统校准的本能智慧。这或许值得你在充分了解它的潜力跟风险之后，更深入的去思考。非常感谢你收听这次的 The Deep Dive， 希望我们今天为你拆解的这些关于断食的知识，不管是它的潜力还是风险，都能为你带来新的启发，还更全面的观点。我们下次见。